最后呢，我试一下演奏这个，为了这次在奥运会上这么样的出人头地，我再拉一首国歌，中国国歌。试一下，我用的这个技法比较特别，要把这个弓毛拆掉。不好意思啊，各位不要见怪。用这种方法，这样的话我可以令四条弦同时产生声音，这样可以饱满一点这个音域，就这样。看起来有点玩世不恭了，但我没有说是侮辱国歌的意思，但是感觉不太好意思。Yeah.